这辆趴窝的奥迪 A8一大早就从惠州开了过来。大哥说行驶在高速路上时，前面减震就突然趴了下去。大哥立马联系 4S 店，4S 说是空气减震损坏了，只能更换2条全新的减震总成，1条就要18500，还不算工时费。还好大哥在车友群里有分享我们维修的视频，得知我们可以在质量保证下，价格还不到换新的1/10，转头就把车开了过来。下面看我们是如何维修回去的。机芯维修完成后，我们就可以将气包给扣压回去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不妨点赞收藏起来，支持一下手艺人。不到半天时间，减震就维修好了。你觉得师傅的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告诉我吧。